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2024年2月13号，星期二。今天是农历年的第一期节目哈，先祝福大家龙年大吉。我们之前有讲过 RNC 的主席要在南卡自战之后辞职，那是《纽约时报》的一个报道。报道之后呢，第二天一个 RNC 的主席 McDaniel 就马上出来反驳哈，他写了168个 email 给 RNC 各地的主席，就说我现在并没有说辞职，大家不要分心，至少我要等南卡结束之后哈，我才做一个决定，大概这个意思，就说好像否认了他要辞职的这个决定，所以这个也让人很困惑哈。那当然大家预计 RNC 的主席 Ronald McDaniel 既然在川普的支持下做了这个主席，成了 RNC 任职最久的主席，是因为川普的支持，那现在川普不支持他了，即使他想再做估计也很难，不过他这个态度表示似乎他还要再想保有他的这个工作哈。那当然很多人就在猜想下一个主席是谁，铁杆挺川的这个 Matt Gaetz 就突然出了一招哈，我觉得非常的匪夷所思，他突然在他的这个推特上说，我力挺 Kevin McCarthy 做 RNC 的主席，因为他的吸金能力最强哈，他能够筹到最多的钱，意思是虽然我当时提议把他逐出了议长之位，但是我不计前嫌哈，我推举他做 RNC 的主席，这个让我非常的大跌眼镜哈。他说 RNC 的主席只是负责各地的筹款啊，还有运作哈，并不涉及到政策的问题，其实这个就大错特错了，如果他真的很有吸金能力，但是他筹到了钱，他如果反对或者不喜欢川普的政策哈，不喜欢他们所谓极端的民族主义的政策或者 whatever 哈，我们说的这个 MAGA 美国优先的政策的话，那他钱落到什么地方或者怎么去用，那完全都是由他来控制的哈。那下面的人手怎么分配，选举是不是真的能得到诚信，这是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哈。所以我之前说过2020年我们最后败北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哈，虽然是拜登偷窃了选举，但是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就是 RNC 你在干嘛， RNC 下边的各分部他们没有把我们的地面工作落到实处哈，你做地面站你吹票什么的，我听到很多地面的朋友跟我反映哈，各州的尤其是摇摆州的，说他们看到民主党人跑来跑去的忙得不得了哈，地面活动很多，但是共和党人都是按兵不动，或者他们觉得诶川普胜算很大还是怎么样，不管怎么样这都是一种非常松懈和非常无组织的行为，最后导致了川普的一个失败哈。这个失败是两方面的原因的，不仅仅是投票，如果你吹票很严的话，他投票他也投不了的，因为投票是有一定数量的哈，他不可能全部都投过来，他只能投部分，所以他重点投在摇摆州，而且是重点的一些城市和一些地区哈，他能够投到的这些票的这些地区，所以我们要严防死守哈，你地面活动做不踏实的话，你拿不到选票的话，就是再多人支持你，这个民意是落实不下去的哈，这是很重要的一点。那当然投票还有一个能成功的一点，就是说当两个人的支持率非常焦灼的时候哈，你投一点点票就能够取得成功，如果是压倒性的胜利，你投票其实很难取得成功的哈。所以这个 RNC 主席的位置其实非常非常重要的，它关系到下一届和以后的美国的选举的诚信哈。所以 Matt Gaetz 出了这么一招让我真的很懵哈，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就是 RNC 的主席确实他一个重大的作用是要拿到钱哈，拿到赞助，拿到捐款，但是更重要的一个就是假设你拿到捐款你应该怎么样用，怎么样组织你的地面的活动，这个是要需要一个非常有战斗力和川普团队紧密合作的人来执行的，所以我对他的这个推荐非常的存疑。昨天晚上川普总统就发了一个很长的一个声明，就说我推荐我的好朋友 Michael Whatley 做 RNC 的主席。我之前在以前的节目里说过哈，川普其实在社交媒体上提到过他，说他做北卡的地面工作做得特别的好，一直在支持我战斗哈，所以那现在他正式的写了一个声明推荐 Whatley 做 RNC 的主席，同时他也说我要推荐我的儿媳 Laura Trump 做 RNC 的 co-chair 哈，就是共同主席，他说 Laura Trump 愿意接受这个挑战哈，同时他也推荐了另外一个人，就是目前保护美国的一个 Super PAC 哈，这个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是很大的支持川普的一个 Super PAC 的领导哈，他叫 Chris LaCivita 哈，所以我推荐他管理委员会的日常的工作，说我对他非常的有信心。那这个 LaCivita 呢，他作为支持川普的 Super PAC 的一个领导哈，他主要关注在摇摆州，就是宾州、佛罗里达州、北卡、威斯康星州、 Arizona、 Iowa 还有 Georgia。 那他在9月份以来在这些摇摆州已经为川普投了3000万的一个闪电战的媒体的钱，这就是川普对 RNC 的一个大改革哈，就
Ronald McDaniel 说他不会辞职，至少在北卡之前不会有任何的变动。其实他反而承认了媒体的一个说法，就是诶，北卡之后他会辞职哈。那但是他这个语气似乎是让人感觉到他还想保留他的工作，但是不管是 McCarthy 也好还是他也好，都不可能进入到 RNC 的这个主导地位。这个是川普在昨天的声明里表达出来的一个概念哈。他说，我之所以要推举这些人，就是因为 RNC 的位置非常的重要， RNC 的主席必须要和我的一个竞选团队一起肩并肩的去作战，做很多的地面工作哈，保证我们大选的一个诚信，反对选票欺诈，最后让我们的选举取得成功哈。那当然也要保证美国优先，让美国更加伟大。所以这就是川普的一个策略哈。那他昨天晚上发布的这个声明里就讲了他对 RNC 的一个布局哈。所以大家可以看得到，如果没有意外的话， RNC 的新的格局就是这个样子的哈。那因为现在川普是实际上共和党的非常有高支持率的强大的一个领导人哈，是一个事实上的领导人。那所以这个是 RNC 的一个重大的改革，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消息哈。对于川普，尤其是对于2024的竞选而言，因为2024的竞选我们知道最关键就是我们一定要保证我们的选举诚信哈。 RNC 是非常关键的一点哈，而且现在有一个强有力的川普支持的 MAGA 的一个团队做 RNC 的领导班子的话，那他们也很容易筹到钱哈。以前 RNC 之所以筹不到钱，就是因为很多人都捐给川普而不是 RNC 了，但是 RNC 是需要钱的，因为他要支持各地的参众两院的议员的一个选举，这个很重要哈。如果我们只是选出了川普啊，没有参众两院的支持的话，实际上川普就是一个跛鸭总统嘛，即使他做了总统，因为两院的投票是非常重要的哈。那当然就目前的形势来看，民众对共和党的支持率是非常非常高的，也就意味着说如果 RNC 有好的能够脚踏实地的有领导力的这些领导能够得到川普的支持的话，他们可以借这个东风筹到很多的钱哈，不仅支持川普的这个竞选，而且支持各地共和党的 MAGA 的议员的竞选，这个是非常关键的哈。以前 RNC 的主席支持的很多是建制派的哈，投钱投到建制派了，最后即使拿到了共和党众议院的多数席，那再假设我们在今年拿到了参议院的多数席的话，那最后他如果投票的话不跟你一起投也是很糟糕的。那现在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就是参议院刚刚通过的一个投票哈，他们在超级晚的这个周日就做了一个紧急投票哈。之前包括 Mitch McConnell 在内的参议院的共和党人都反对了拨款的一个法案哈，包括建边境墙，包括援乌，包括援以色列。后来 Chuck Schumer 就说，那我只有两个选择，要么就是我援助乌克兰援助以色列加上援助边境的，要么就是援助以色列援助乌克兰不要边境的。因为之前共和党的这个众议院的领导说得很清楚，如果你们要保卫别人的边境的话，必须要保卫我们的边境，如果没有这一条的话根本不会通过。那现在Chuck Schumer 就说，诶，你们共和党人要捣乱，你们不想支持我们的边境的这个法案的话，那我就把它砍掉，只是剩援助乌克兰和援助以色列，我看你们干不干哈。那果然他就提了一个方案，这个方案里头只有援助乌克兰的600亿，援助以色列的140亿，还有援助加沙的100多亿，然后居然得到了参议院的支持哈，参议院有18个共和党人支持投了这个没有保护我们边境的保护别人边境的这个法案。很多人就说，你看你这个家庭妇女就是格局很小哈，保卫乌克兰支持乌克兰还有支持以色列也都是全球计划，你怎么能只看自己美国呢？那我就想请问一下，第一，这钱是谁的？这钱是美国人的钱啊，美国人当然要说话，你连自己的边境都不保卫，你去保卫别的边境，这是什么事，对不对？我们现在边境造成了很严重的问题，现在在纽约，我上次有报道哈，那这些非法移民公然袭警，那不仅公然袭警，在纽约有一个15岁的非法移民居然向警察开枪，结果误中了一个街上的行人，当然最后被逮捕了。就是你可以看到这是非常严重的一个危机，而且 FBI 也警告说美国会遭到恐怖主义的袭击哈。非法移民造成了这样严重的危机，难道我们美国人不要保护我们的边境吗？现在我们大把的钱给到乌克兰给到以色列，却没有保护我们自己的边境，这根本都说不过去。第二个，这个钱并不是现在有一笔钱在那哈，不是现在有1000多亿的钱在那，现在这个法案里的1000多亿并不是，诶，我们那有钱，我们银行有钱，我们直接拿出去用，这是我们借的钱。我们现在美国有34万亿的欠债，这个1000多亿也就是会更加重美国的一个欠债。不是说诶，美国人有钱所以可以花没关系，如果真的有钱可以花的话那另外一回事，现在我们是欠钱，我们充大佬借了钱拿出去支援别人，打肿脸充胖子。那借的钱不是借的我的钱，也不是借的你的钱，那借的是谁的钱？不是借的我们这些现在的老百姓的钱，是借的我们子孙未来的钱。
你们难道不应该为你们的未来着想吗？那我还能活多少年？几十年？我一闭眼一蹬腿我就走了。但是我们子孙后代要去偿还这笔钱，所以很多参议员和众议员就说可以啊，我们可以支援他们，那我们可以贷款给他，对，我支持你，你们可以给我借钱，我本来我都没有钱，我还要借钱做空心大佬去资助你，干嘛你自己不借钱呢？这毕竟是你自己的战争，对不对？那些说哎，我们没有正义感的人，那请问你的国家捐了多少钱？你的国家又准备捐多少钱？你们国家的这些钱是借款还是你们国家自己的储蓄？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这不是一个所谓正义非正义就可以很简单解决的问题。而且他在这个条款里还有一个非常阴损的招，这个是俄亥俄的参议员 JC Vance 在他的这个 X 上 PO 出来的，他就说你看他们还在里头藏了一个弹劾川普的爆炸条款，因为这个援助是一直援助到2025年的，他们就在里头有一个条款，就说如果以后的总统敢停止这个援助的话，我们就要弹劾他。也就是说，如果假设川普总统威胁乌克兰或者威胁俄国说，哎，你们如果不停战的话，我就停止援助，停止支持乌克兰，或者是俄国如果你不停战的话，我马上就会这个派兵到乌克兰去跟你打仗。援助乌克兰，如果川普要用这样很 tough 的手段去谈判的话，他根本就没有谈判的这个 bargaining power， 因为原因很简单，因为这18个共和党的参议员和所有的民主党的参议员已经签了这么一个条款，最后绑住了他的手脚，不让他做一个的谈判。实际上他们是阻止了川普的谈判，所以他们想要的并不是和平，并不是停战，并不是正义。他们这个援助法案里包含了更多的说客和战争贩子给他们的暗通款曲。很多人说川普说话就是很难听哈，他说话很难听，他得罪了我们所有的盟友。但是你看看现在，川普那个时候要德国还有所有的国家必须要出到他承诺的北约的钱哈，就是 GDP 的 2%， 很多国家只出了 0. 几 ,1% 或者更少哈。那川普就跟他们拍桌子就说，如果你们不出的话我就退出北约。结果他们就乖乖出了。现在昨天德国的总理就视察了军工厂，说我们要加大我们的军备投入哈，要加大对北约的投入，我们要加大到 2%， 我们要保证这 2%。 这是什么概念？这就是当时川普非常强硬谈判的一个后果。那当然川普当时强硬谈判保证北约有钱，因为每年美国都是乖乖的出他 2% GDP 的钱的，但是其他欧洲国家北约都没有出，只有美国一个国家出了。那川普就说凭什么我们出钱保护你们，对不对？你们自己都不出钱，没有这个道理的，对不对？那现在北约看到乌克兰这么状况这么着急的话，那德国的总理首先就表态说，哎，我们要出过 2%， 那其他国家也都要跟进，现在有的已经出到 3% 几了，这都是川普当时的一个功劳。因为川普当时谈判那么强硬，那最后的结果就是北约有了大量的军备的支持，所以俄国当时才不敢入侵乌克兰。那现在拜登政府是啊，你很软弱，你就觉得哎，我在国际上影响很好啊，我跟大家都保持合作，我跟大家都是朋友啊，我谁也不得罪，国际形象非常的好。奥巴马也是一样，最后怎么样？最后吃亏的就是美国，美国人民，还有包括北约，还有包括欧洲的乌克兰，这就是血淋淋的一个教训。但是现在参议院出的这个援助乌克兰和援助以色列的法案就绑住了川普的手脚，暗藏了一个弹劾未来总统，也就是很可能是川普的一个手脚。他们在2019年的时候，川普拒绝给乌克兰以军事援助，说你要调查拜登的事件，否则我不会给你援助。那个时候他们不仅是想猎物川普，而且是因为川普触动了 Pelosi， 触动了拜登的利益，所以最后川普在2019年因为停止援助乌克兰遭到了弹劾。但是现在如果这个 bill 得以通过的话，那实际上就是他们为未来弹劾川普我埋下了一个定时炸弹。如果现在参议院已经通过了这个法案，如果众议院还要通过这个法案的话，我真的会对这些议员们非常非常的失望。那2024年就必须驱逐出所有这些投票同意的这些参众议员们。 OK， 这是今天的播报，感谢您的收看，加油。